在军中流转着许多都市传说，从新兵训练到各个驻地，无论是战地坑道、弹药库，甚至是单位的办公室，总有一些让人不寒而栗的故事。其中有个说法是，军旗能镇压邪灵。据说，军旗是部队的象征，经过无数次的升旗、降旗仪式，凝聚着士气与信念。如果某个地方发生灵异事件，将军旗插在该处，便能镇压不干净的东西。有些老兵甚至说，倘若有人在营区内过世，军旗能够安抚亡魂，不让其四处游荡。除此之外，我所服役的单位更有一座骑马高举军刀的将军雕像，传说中这尊雕像镇守营区已有数十年，许多人相信它不仅象征着忠勇，更是维护营区秩序的重要存在。这位被立像纪念的将军，在军史上确实赫赫有名。据说，他生前是严厉但公正的指挥官，对待士兵赏罚分明，战时指挥有方，带领部队击退敌军，战后则致力于安抚当地百姓，因此广受敬仰。他的治军风格虽然严格，但却是一名真正体恤士兵、保护百姓的军人。然而，在一次战争中，他带领的部队遭遇伏击，敌人早已设下陷阱，让他的骑兵队冲入泥泞的山谷之中，动弹不得。他坚持不肯弃兵而逃，最终率领士兵拼死一战，战至最后一人。这场战役震惊朝野，后来政府为了纪念他的英勇事迹，在他的故乡树立雕像，之后辗转迁移，最终被安放在我们单位的大门广场，成为驻军的精神象征。但随着时间推移，这座雕像也开始流传出许多诡异的传闻。据说，每当夜深人静时，会有人听到马匹的嘶鸣声，或是模糊的号令声回荡在营区中，甚至有些人发誓见过雕像上的将军在深夜时分策马奔驰，军刀闪烁着寒光，仿佛人在执行他的职责。本来我并不相信这些故事，直到那个加班的夜晚，我亲眼目睹了一场无法解释的事件。那天晚上，我为了赶一份重要的资料，独自在办公室加班。处理完工作后，已经接近午夜，我收拾好桌面，伸了个懒腰，关掉电灯，准备回寝室休息。走出办公室时，我经过广场，夜色昏暗，只有营区的路灯发出昏黄的光。就在这时，我听见了一阵奇怪的声音，哒哒哒，像是马蹄踩在地面上，一开始缓慢而沉重，渐渐的，速度越来越快，像是在追赶着什么。我下意识地回头望向雕像，却看到骇人的一幕。那名将军居然从雕像上骑马冲了出来，军刀闪烁着寒光，直直奔向不远处的一道身影。我努力看清楚那人的模样，竟然是单位里的学长阿志。他狼狈地奔跑，仿佛知道身后的将军正追着他，一步一步逼近。马蹄声震耳欲聋，将军的军刀高高举起，像是即将斩下。阿志，我惊恐地大喊。但话音未落，军刀已经狠狠地刺穿阿志的身体。眼前一黑，我失去了意识。当我醒来时，已经是清晨。我发现自己躺在寝室的床上，浑身冷汗直流。我连忙起身环顾四周，发现一切都很正常，好像昨晚发生的事情只是场梦。但真的只是梦吗？我满腹疑惑地走出寝室，却发现营区内的气氛有些诡异。几辆警车停在办公区域，几名检调人员正在翻查资料，还有警察带着搜查令调阅监视器画面。我四处张望，却没有看到阿志的身影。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我忍不住问一旁的同袍。你还不知道吗？对方压低声音，神色凝重地说，阿志昨天晚上被检调带走了，因为他的电脑里发现了大量的犯罪证据，涉及军中的违法勾当，现在已经被羁押，等待审判。我瞪大双眼，脑海中闪过昨晚将军骑马追赶阿志的画面。这一切真的只是巧合吗？将军雕像的传闻不只是怪谈，也许他的阴魂一直在营区内巡视，维护军纪，甚至亲手执行审判。
故事就到这边，喜欢的话别忘了按赞、订阅，会持续创作出更多不可思议的故事。我们下次见。